最近天气比较热，所以呢，今天教大家制作简单的奥利奥冰淇淋。首先我们要准备 Oreo 饼干、whipping cream， 还有一个就是 condensed milk。最后，想看更多简单食物介绍的 video， 那你记得 like、share 我们的 post， 还有 follow 我们哦。OK， 拜。